重要标志，现在要过马路吧。我们就刚刚从那个麻省理工最重要的这一栋建筑物走出来，我们在里面佯装麻省理工的学生，好棒哦！yeah, 高材生，高材生。好，这栋就是最厉害的建筑物。快快快，往左边啊！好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这个最厉害的雕像。然后我们刚刚问了一个麻省理工的学生，他非常热情哦，他跟我们讲完雕像，他马上就秀我们，对，秀我们图片，走错地方，好，待会就拍照。